学生妹儿。分床睡。人机票，宝宝们，人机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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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哥们，人机票，人机票，人机票，手垫也行，手垫也可以，手垫可以，手垫可以，哥们。拿下第二，宝宝们，抠门拿下。别睡了，10万，又打呼噜了，10万，别睡了，10万。我坐这儿，10万他离我至少得老远了，呼噜声老大了。不是10万打呼噜，我家的狗打呼噜。不，一个这么大的狗怎么会打这么大的呼噜啊？一个20斤的狗。空调有点吵，我没开空调啊。什么有点吵？你说啥呢？我真的，我晚上睡觉，因为我现在有时候我自己住，有时候我哥搁这儿，我哥不搁这儿，我自己住。10万像个人一样，谢鱼的第一个，就10万就真像一个人一样，就是你们没养过10万，你没养过他不知道，就和人一模一样。一模一样，我跟你讲，我撒谎我儿子啊，一模一样。你就感觉你家里边进来一个人在打呼噜（括弧是喝完酒的人）。哎呀，压了一只丑狗。什么叫丑狗？就习惯了。我那天我第一次睡觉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那10万那个笼子里睡，因为我平常我直播的时候10万就搁外边溜达，我直播他给他放笼子里边。晚上睡觉他进我屋了，平常不进我屋，他进我屋了。我给睡觉，我给躺着睡觉呢，我突然感觉外边有人，我就感觉屋里边什么声啊？故意整毛愣了给我。你们懂什么叫毛愣了吗？就是毛愣了，就是我在床上，我这样似的。然后发现狗给爹打呼噜。我之前脑子里边进了无数种想法，我进那种是我哥来了，或者是有人入室抢劫，然后睡着了，我有了无数种想法，最后一没想到是条狗。那一瞬间我脑子里边我做了无数种想法，就是条狗，但10万真挺可爱的，10万真挺可爱的。10万意味起，谢谢派大星哥的4个叠亿，谢哥。